各地民众立即响应，起义如干柴烈火蔓延到帝国的各个角落。但此时的都城咸阳却是另外一番景象，咸阳宫内灯火通明，歌舞升平，昏庸无道的胡亥仍然沉迷于宫廷享乐中。秦二世胡亥统治时期，声色犬马，不理朝政，国势急转直下，各路起义军的出现更是这个曾经强大的帝国千疮百孔，危机四伏，大秦帝国的形势已是岌岌可危了。秦二世肯定是不适合做皇帝的，这个至少他有一条，在他那只能报喜不能报忧啊。当时起义已经非常之多了，全国各地的起义的消息立马就能传到咸阳，但秦二世不要听啊，谁来报告他杀谁？你说一个国家元首杀你的情报系统的人，这国还有不亡的吗？公元前206年冬天，刚刚统一天下15年的秦帝国，就在阿房宫的大火中迎来了悲壮的结束。《史记·项羽本纪》记载：“烧秦宫室，火3月不灭。”秦二世胡亥最终在赵高的逼迫下自杀，以平民之礼草草下葬，在今天的陕西西安的曲江池畔，留下这么一座不起眼的荒冢，墓中文物早被盗掘一空，墓碑为清代所刻，寒酸局促的坟茔与宏伟高峻的秦始皇陵形成鲜明的反差。今天的人们总结秦帝国二世而亡的原因和教训有很多，比如忽视了对六国旧贵族的安抚，过快地在全国推行郡县制，穷兵黩武，大兴土木，耗费国力。秦始皇晚年急于求成，制定的政策目标超越国情等等。不过有学者认为，最重要的原因还是秦始皇统一天下的成功，使他和他的继任者胡亥都过度地依赖法家思想治理国家。秦朝的法律非常苛，而且非常细，这个老百姓很轻易的就会犯法，就逼得老百姓走投无路。再加上统治思想，他过分看重法家思想。法家思想在打天下的过程中间确实是有用的，但是在统治天下的时候，法家思想是不够的，因为法家思想只讲法治，缺少了一个重要的德治。所以，暴政克法加上不当的统治思想，三者合一，导致了秦帝国二世亡国。虽然秦帝国的统治只维持了短短15年，却对后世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汉唐统治者在吸取秦帝国灭亡的教训之后，不再过度依赖法家思想，而是将儒家思想所提倡的德治仁政也融入其中，并根据这一理念治理国家。他们承袭了秦始皇建立的一整套中央集权封建王朝的国家制度，皇帝、三公九卿、郡县制、统一的货币、度量衡、
文字，还有辽阔的版图。从这个意义上说，大秦帝国并没有灭亡，而是浴火重生。